我妈最近吃纯素，我就跟她讨论说，那你可以怎么吃？我可以试着做看这样子。嗨，大家！经过今天做的杂菜，我才发现要把素食做得好吃，其实有点难。重点是还是全素食。希望不会很辣。OK， 超素的杂菜。如果你们有不错的素食菜单，可以告诉我哦。有辣，希望我好辣哦！我妈说她想再加一点冬粉，所以我再加一点冬粉进去。哇，感觉就好好吃哦，就是一个非常简单的一餐，整个就超素的，有没有？哇，我刚刚有偷吃了一下，好吃。